有孩子的家庭冬天常备这5种药，知道一个都能省很多事儿。第一个奥司他韦，专门对付流感的药啊，当下正是流感季，如果咱家宝宝中招了，马上在48小时之内服用，能快速缓解流感导致的各种症状。第二，小儿感冒宁颗粒，这个药啊有金银花、连翘等成分，可以解决小孩子发烧啊、咳嗽啊、鼻塞啊、咽痛啊等感冒症状。说明书上出生儿也可以用，更温和。而且组方中添加了经典中草药组合焦三仙、焦山楂、焦六神曲、焦麦芽，能够健脾和胃，对脾胃比较娇嫩的孩子很友好。如果说你的孩子抵抗力差，经常挑食，睡眠不好，感冒了又怕孩子的身体经不起强烈药效的冲击，那家长们呢就可以考虑这个药。第三个，对乙酰氨基酚或布洛芬混血液，这2个都是退烧药，但是要注意的是，对乙酰氨基酚适合3个月以上的小宝宝，布洛芬适合6个月以上的孩子，家长们不要搞混了。第四个，氯雷他定，可以有效缓解各种过敏的症状，比如说鼻塞啦、流鼻涕、皮疹啊，但是呢，孩子要根据体重来调整用药量，而且建议在每天的同一时间服用。第5，蒙脱石散，主要的作用就是止泻嘛，像孩子肚子着凉啦，或者吃了不干净的东西导致拉稀的，就可以用它。